Hello， 大家好，我是金发。今天我们要来玩猫和老鼠第六集。好久没玩猫老鼠了，也是有更新几次啊。这次我们要玩的新角色呢，就是这个恶魔太妃啦。就最近万圣节他是抽到啦，抽到就是有给礼包啦，就是礼包就是有时是送这个恶魔太妃的体验卡。然后我运气这么好，我运气太好了，就是这抽到永久了。我的朋友都是抽到体验卡一天或两天，然后最近还有，不是最近啦，刚才我刚刚上线的时候啊，然后又更新了一个四维汤姆啦，所以这个我们暂时先不拍啦哈，毕竟有队友在，所以不能够玩猫，所以我们就开始吧。一个队友，我会把打马赛克啦，不要给你帮他宣传，开始喽。恶魔太妃啊，那些用处我就会边用边讲了。像这个被动黑暗印记，被动我先不说了，首先说这个技能啊，控制意念控制啊，就是可以好像就比较容易拿东西这样啊，就是可以吸东西的。二级的话可以拿两个，三级的话可以拿三个，二级拿两个，然后还有那个冷却时间 CD 时间减少可以拿两个，然后三级就可以拿三个这样。然后二级呢，这是第二个技能就是复制东西了。刚刚好他的三级是可以一次过复制两个，然后刚刚好也算上他的一技能三级可以拿三个。所以我们去餐厅，可以开始来玩恶魔太妃。如果还没有看我前四集还是五集的影片系列的话，可以点我的右上角，如果记得放的话。还有一个奶酪，这个紫色是队友啦，别过来，我很难打马赛克。诶，对方选什么猫我没有看到。哦，这个托普斯小灰猫，如果是我取他们的名字取外号了，我自己取外号。没有人拿着鸡蛋糕了，像这些这个经验蛋糕我就那个了，取名叫它为鸡蛋糕。没有人去哦，来不及了吧，来不及，快点来不及，哇，老外没有人去拿了吗？这经验，这个鸡蛋糕，你拿到一个的话就拿一个经验啦，加一个经验。如果鸡蛋糕两个鸡蛋糕的话，就加两个经验。如果拿三个我开出一个奶酪，拿三个鸡蛋糕也是加两个经验。所以这个一技能好处就是可以搬奶酪了。不过把奶酪不可以看到，不可以那个啦。如果你们是有玩中国版的话，应该就知道了，我就不多说，因为我没有玩过中国版啊。哇，我一个人推奶酪，你们太过分了，太酷。Hello， 队友，来不及了你。确实，哈哈，那给你了。哦 no， 我害到队友了，完蛋！哇，死狗 ！no， 臭狗，走开狗！六 ，OK， 包。他有狗的朋友吗？OK， 拜拜，再见。不要过来啦，我老爱这狗。来展现这个二技能。一技能，因为我还一起睡只能拿一个东西。丢。
OK， 拜拜，猫在那里咬上。哎，这个蓝瓶。队友已推入奶酪。哎呀，我要拿东西也不是关，可以关门了。全部拿冰。不要那个，就是用我的这个。来，拿那个奶酪。哦吼！来，猫在那里捞猫。来追我呀，小猫咪！哎，老鼠洞在哪里呀？地下室应该有了。哎，不用了，不用了，不用了。哦，那我的蓝瓶，我已经。直接这里，这里哪一个呢？哎，有没有装东西先？哎，没关系了，反正这个伤害也蛮高。通道的屁股洞，哎，不要讲，黄标的先。哦吼！队友被抓住，确实。我靠！喂，等一下，这队友害人了吗？队友被抓住。哎，我一个都没有用啊。呀，丢！哦，我丢到鸭子，伤害。拿给你打了，看你可怜。哦哟！哇，跳上去了，好可怜的猫。给了我，被动的话我还没有看得下，我去看一下。来，我们先看看被动先，先看到的被动，我还没有讲我的被动忘记啊，所以我看一下先。我们开开每个一个时间使用黑暗印记，标记的叠加层数为一层。猫被，如果恶魔开开被猫攻击到或者被投掷物命中，那被那个鸭子打了，然后会立即一个黑暗印记攻击或者投掷物命中猫时会移除掉那一层印记。有看得懂，恶魔开开身上存在印记时会移动速度提升哦，然后会二级会增加两层、三级、三层。这物理的那个增加，我装的知识卡就这些了。无畏、追风、精准开伤，要打猫能救人。领一下东西再开始。OK， 可以开始了。走起，再来用了呢，就是点被动的时候呢，它就会被猫打到啊，就晋级的路人。哇，这两个是一起的，晋级的凡人。被猫打到的话就会跑快速度了，哦，哇，全部四肢太飞啊！猫和老鼠欢迎你，随便进一个管道就可以了。也是一个技巧，就是看到这个鸟飞啊，那个空团跟随我，为什么一进来就断线呢？这样我就一个人当盾牌了。哎，猫，敌方猫已到达现场。哎呦，我的这操作键在那个，这地图有点大。找经验蛋糕。如果地图有些 EXP 的那个，哦，已经有哪两个了？要看上面的咯。哎，这里不能过，这里不能过。有猫，shit。哦，拿完了，哦，不要被打到就可以，哦，很顺，嘿嘿，出动，搬运奶酪，搬运奶酪 ，Hello， 晋级的不是人，喂，拿好我东西哦，
手还有脑的东西，来，给你做苦工，因为你脑的东西。哎，不行，我要躲冰汉了。你又来的太慢了，你推一下就过了，你有推就对。手还有，没有，手还变成钥匙，我不要了。欠打，欠打，欠打，啊，给你打了 ，OK 好了。哎 ，no。为什么换我药水呢？这地图太大，所以我有一些互动键在左边的，就那个。喂，猫隐身是吧？是。对，被猫打到一点了，是。算了，总之我触发被动好了。我被动到了。我要开那个，不是。这个是那个的啦，那个小樱啊，一玩中国版的都知道了，不用我多讲。配一个护盾，好意思啊，希望不要那个大字了啊。哎，我还有什么饮料？有奔跑，有那个速度变快饮料呢。推一推奶酪啊，我没有推到奶酪，不过我也是有经验值拿的啦。这个角色如果要偷植物啊，可以跟海盗比的，还可以复制啊，复制，手还给拿掉了。我老哎，妈蛋，给拿掉！撤退，保存实力。上来了，有本事！哦，一下给我打掉！哦 ，no， 不可以 ，no。救救我！别坑队友啊！可以叫我们去复制东西喽，复制，带上，走喽，整个搬掉，好笑。不过我移动速度变慢了。Oh no！接下来，啊，小嗨，我放到那个球猫帮忙拿。Oh no！你好，队友被绑上火箭。这打哪里呀、啊？这个队友被救下。啊，那小队，这个又我烧了。不要浪费嘛，反正都要玩了，都要结束游戏了。六号隐身，跟走喽，我什么按不到的，耶、yeah, ，又赢了。总之，恶魔太妃就是这样的用途的，就是可以跟海盗一起打猫的，这也是负责攻击的那个攻击型老鼠了。
OK 啦，总结就这样啦。OK 啊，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啦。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点赞、订阅还有分享。订阅的不要忘记打开旁边的小铃铛，这样我每次更新你们才不会错过。那么我们下个影片再见，拜拜。